MSI의 노트북인데요. 기기식 키보드 넣은 그 노트북이네요. 它的那个贴图标是它的现在计算 지금 윈도우 10이 들어가 있고요. 10이 들어가 있고 빌드가 버전이 좀 옛날 거네요. 터치패드 있어서 이 조작 가능하고 WiFi，就是荧幕亮堂可以它另外一个是蛮新鲜的，就是它呢是个人视觉 키보드 좀 아래쪽에 나와 있긴 한데 화면 좋네요. 这个的具体可以上来真实的，这个来真实的软件看一看，到另外一个这个资料。在这样的环境里面，它的辨识度其实这个我不太确定，因为现在这里很长，所以我们把这个内容而且都已经是可以了。 무게는 상당할 것 같지만 성능은 상당히 좋아 보네요. 你换一下 ATI 卡的3等这是叫什么卡？哦，对了，这个吗？前面的，前面没有，前面没空。前面有，对，这个空。所以还有前面还有，这还没有被人家设定到坏。那像什么意思？它有一个其他的水，这才80没有，它旁边还有虚拟，它可以切换。 没有，它如果单凭 GPU 效能的话，我要去 TX 反而好一点。它的